则是登陆了佛州的海滩，当局高度警戒，部分沿海低洼地区已经下达撤离令。 大雪袭击美国西岸加州的城市，不少大货车都被堵在路上，车上积了厚厚一层白雪。当地一系变天，放眼所见全都是白茫茫一片。I actually dropped my ballot in the snow, so I hope it gets counted. 恶劣天气也出现在东岸，一级飓风尼可在美东时间10号凌晨3点，中心登陆了美国佛州，这也创下佛州37年来第一个在11月登陆的飓风，相当罕见。Very rapidly deteriorating right here. 佛州9月下旬才刚遭到4级飓风伊恩肆虐，海滩附近的房屋被大水吞噬，只差一步就会被冲走，因此当局不敢大意，已经撤离低洼地区的民众，取消2000架航班，就连迪士尼乐园和环球影城也不开放。 而巴西东南部突然下起了大量冰雹，多栋房屋屋顶被冰雹砸中，遭到严重破坏，部分地区电网受损，大量树木倾倒，大街上甚至还出现冰雹河的壮观场面。 而日本福井县受到冷空气影响，低温下探2.4度，有“天空之城”之称的月前大野城被云雾缭绕，宛如仙境，吸引不少游客前去游览。九州的阿苏市则出现出冰，草地上积水结成整片冰，最低温只有零下0.2度，让人感觉得到冬天的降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